忙碌碌的生活，我们却像个陀螺，拥挤的公交车总有梦想盛开着。爱情不是童话里美丽的空中楼阁，绚烂之后降落，柴米油盐的生活啊，匆匆流逝的时光，我们留得住什么？充裕的青春里还有歌声回荡着，生活教会了我们什么叫知足常乐。只要有你陪我，就是最美丽的烟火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